针对这个家人，就是所谓的无症状接触者，尤其是家人部分，那我们现在会有机制来加强裁剪。针对无症状患者，疾管署将扩大裁剪。目前台湾首度出现无症状确诊案例，是一家四口同有意大利的小儿子。一月底全家前往意大利旅游，经香港转机回台后，家人陆续确诊，小儿子也在6号开始居家隔离，9号裁剪后确诊，到现在为止没有出现任何症状。疾管署也表示，为了避免感染其他人，确诊病例的接触者都会进行隔离。目前像无症状的这个接触，无症状的这个个案，那一般而言，如果说他是确定病例接触者，哈，那事实上我们都有居家隔离嘛，啊，所以在居家隔离之后，那他就不会去接触到其他的人。疾管署指出，目前这一家四口的接触者共78人，都会全面进行居家隔离。至于小儿子没有出现任何症状，却验出体内病毒量很高。台大医院儿童感染科主任黄立明也表示，无症状患者同样具有传染力。这种人是最麻烦的，如果他无症状，病毒量又中量或高量，然后他这种人最容易传。如果他无症状，病毒量很低，这个是相对上是安全的，所以我们要现在的当务之急是区分出无症状的人各这两种情况的比例各占多少，有没有办法有更好的办法把这些人挑出来。黄立明也说，台湾维持现有的措施就已足够，最重要的是观察是否有社区感染出现，只要社区感染可以控制，民众就不用过于担心。新唐人亚太电视后端叶云入台湾台北报道。